人家可是大名鼎鼎的北刀传人，在江湖上消失了这么多年，这不还是活蹦乱跳的？以我对他的了解，他不择手段也要活下来，对不对啊，纪大侠？背信弃义的人我见多了，但是如今见到殷少侠，才知道狼眼也不是很白啊。谢公子刚才有句话说得好啊，那老魔头当年偷了我家的东西，那他就是贼。不管是山川剑也好，其他东西也罢，他都姓殷。我现在拿回了我家的东西，是不是理所应当？既然是理所应当，我为什么要告诉你们这些不相干的人？难道我要再招一群贼吗？行行，殷公子，好自为之吧。啊！你看什么看？滚！你怎么又出来了？我在里面待得太烦了，总不能一辈子都在这儿吧？你又想提刀就上，跟青龙主正面对峙？那我还是有自知之明的。那就好。行了，那我先出去探查一下。哎，我陪你一起去。我轻功好，跑得快，你呢？武功好，再去打一架。好了，先回去待着啊。嗯。松手！哎呀！楚楚，哎，谢公子没跟你一起回来吗？他去探查情况了，咱们也不能在这儿坐以待毙吧？他轻功那么好，一个人应该没问题。这家伙就是个废。哎，不过说来也奇怪啊，一个人的轻功若是高到一定境界，硬功或许不算擅长，但也不至于完全不会。确实，我没看他用过什么招式。一个人倘若没有跟人动武的经验，对对手怎样出手没有一定预判。如果只是光靠着四处流窜、逃跑躲闪，哪怕跑得像风一样快，也不可能像他这样游刃有余。可是我确实只是见过他跑啊。那是为什么？不知道，不去问他，他也不会说。谢公子，他真的挺神秘的。是啊，还满嘴没一句实话。画什么呢？给你看看。这是段九娘的库龙手。你看出来啦？我还怕我画的不像呢。你画这个做什么？哎，不对，你怎么记得这些招式？我小时候记性比较好，过目不忘。那个时候看到你跟段九娘在院中比武，我就想着先把它记下来。这几天也听了很多江湖旧事，特别是殷佩说的那些话，我觉得武学要是这样中断了，那真的挺可惜的。所以你就想把它记录下来？先凭我的能力吧，记一点是一点，说不定以后有什么武学奇才，能够从这些记录里面得到一些灵感，把武学传承再继续下去。做成典籍，确实可以流芳百世，为后人所学。楚楚，你这个想法真的不错。其实我也没想这么多，
只可惜吧，就凭我一个人的能力，也只能到这儿了。我怕这段九娘的枯荣手会成为绝响。我对枯荣手的理解也只有皮毛而已。不过，我体内已经有枯荣真气了，你又把它记录了下来，那就说明段九娘的枯荣手并没有彻底的变成绝响。哎呀，只是怕我练不好，丢人。哎呀，阿飞，你可不能这么想。段九娘自愿把枯荣手传给你，就是认可你，她看中了你，而且你现在也和这些高手过招了，你也很棒。人呢？主人，整座山都搜遍了，没有发现他们的踪迹。现在衡山脚下，他们一定躲进了密道。传令下去，转战衡山派就职。是。少侠，你应该饿了吧？要不要吃个果子？你干嘛对我这么好啊？我觉得你这一路也没怎么吃东西，体力会不支。你放心吧，这个没有毒的。我就不吃，反正都快要死了，吃不吃有什么关系呢？哎，等一下，怎么了？你懂不懂解旋？走吧。你听到什么了吗？是风吧？没有人的轻功能那么快。主人，还是没有找到。这都找了1天了，还没有找到，要你们何用？阿肥，查探怎么样了？这个密道四通八达，有很多机关，而且有很多分岔口。我们人在地下，本来就容易分不清东南西北，再加上我们没有地图，很容易就被困在这里。这怎么办呀？我不想一直在这洞里待着。没办法了，现在也只能先在这里避一避了。希望他们能快点离开这儿。周姑娘，周姑娘，我听说修习破血刀者常常大器晚成，但是我看你的刀法出尘火候，你从小就开始练，练几年了？我娘在我临出门的时候，娘说不要轻易透露底细。我不是从小学的，大概2、3年吧。2、3年，嫌太长了。
1、2年吧，反正差不多。除非是走捷径练魔功，否则但凡是天下绝学，那都得有个数十年之功来填不可。你这进境已经堪称神速了。行了吧，我有自知之明，就我这水平，现在就是有辱家学。苏亚飞，你到底学了多久？8年多吧。我体内还有窟窿真气，感觉正在渗透到每一世的破血道中。是啊，这一路上又几经生死，我们不怕死的周大侠被各路英雄又锤炼了一遍，也是难得的机遇啊！你偷听我说话，干嘛呢？后生可畏。主人，入口在那边。我看你们这下往哪儿跑？当年衡山派出逃之时，密道口故意不封，就是为了拖延追兵。若是没有熟悉密道之人引路，他们一时半刻应该找不到这儿来。我看敲锣就是为了让我们自乱阵脚，大家不必慌。是啊，我刚才探查的时候也是这样的结果。要不是我熟悉这里的路，否则很难从外面走回来。那老家伙进来容易出去难，今天谁到底死在这儿还说不定呢。要不然他们偷偷摸摸进来偷袭我们便是。敲什么破锣呀？我带领珠宝，金银珠宝灵活绸缎，何曾例行过？贪财也好，好色也好，想要什么，何时不给过？要个弓箭枪口做什么？山川剑都碎成八段了，不值钱的。你现在乖乖的还回来，我绝不追究，好不好？看来青龙主是抓不到你，誓不罢休了。20年前，他为了我父亲手里的这个宝物，不知道算计了多少人。如今，这东西落在了我的手里，是被他自己亲手养的狗偷走的。你告诉我，他能有什么好心情？莫非你这狗东西还跟殷家有什么关系不成？那就更不用躲了。当年殷家早被我手下这帮兄弟灭了门，你这年纪，估计是哪儿冒出来的野种呢？我最讨厌别人叫我野种。不妙，我好像听人说，青龙主手下有一批敲锣人，他们都是瞎子，能在黑灯瞎火中靠3更锣的回音判断前面有什么。要是这样的话，那些胡同还有机关，他们根本就不用自己去探，就能及时退回来。恐怕这么一刀，困不了他们多久了。季大侠，要是这样的话，他们多久能找到我们？这倒不好估量。倘若真如你所说，恐怕很快就会找来了。哎，你干什么去啊？我先出去探一探，万一外面暂时安全的话，我们先撤出去比较好。你放心，48寨我都探得，衡山密道也不在话下。你先在这等着。怎么老往外跑啊？
周姑娘，可否帮我一个忙？说。青龙主等杀。来者何人？躲躲闪闪的，算什么好汉？往前走。像你这样的女孩，若是换成别人来教，肯定会让你选择尖刺、长鞭这等省力机巧的兵刃，要不然，也会让你习得一手出神入化的暗器功夫。只要轻功过得去，也足以保命。真不知道你的长辈是怎么想的，竟然让你用刀，还偏偏传了破血刀给你。是，已经不止一个人说我筋骨不够粗壮，练刀事倍功半了。所以呢？那有没有人问过你，以你这样的出身和模样，即便是骄纵无能，也足以顺遂地过完这一生，让你不必在刀尖上舔血，四处颠沛流离。绝世的才华与倾城的容貌，本就是这世间罕见的宝物。但是，一旦对它生出倚仗，它也很容易变为你这一生无法摆脱的魔障。我当年就是太过恃才傲物，太把自己当回事，才会犯下那样的错。哪儿这么多废话？到底想说什么？好，那你记好，将来谁同你说这样的话，都是在害你，你连一个字也不要信。我接下来说的话，你可要听好了。前辈请讲。当年并称南北双刀，南刀极烈，北刀极险。又说断水缠丝乃杀人之刀，而破血乃宗师之刀。修习破血刀者，如同风雪夜独行，需心智极坚、毅力极大者，或能一窥门路。尤其是无匹、无常、无风三式，乍看之下，这招式平平无奇，但是很多人哪怕穷极一生也无法参透。若是过不了这一关，即便是刀法再精，内力再深，也只是无魂之刀。周姑娘，我是担心你修炼多年，恐怕也会一事无成。你说这么一大串，就是想咒我一事无成？我出去探过了，青龙主啊，留了一些人在外面巡山，不过人不多，大批人马都下了密道，所以啊，我们现在出去比留下来安全。要走，我们现在就走。周姑娘，你到底是想和他们一起逃，还是愿意留下来冒一次险，与我一同杀了青龙主？若是你愿意留下来，与我杀了青龙主，我可以将断水缠丝传给你。你只需要帮我拖住青龙主，剩下的我自有办法解决。不行！你让一个小姑娘替你升抗思想山的4位主人之一，除非给她吃一个太上老君的仙丹。夏夏，不是晚辈无礼，而是是非宠辱都是过眼云烟，能忍一时又能怎样？20年前你就非要钻牛角尖，现在你还钻，你……
茶粉。那个小白脸的死活，我当然可以不管。你只需要帮我照顾好楚楚。你们先走。你，既然你说你自有办法，我可以留下来帮你。不过我的话你也听好了，我留下来是为了对付那只大老鼠。至于别的，你不必教，我也不会学，更不会转投其他门派。南北双刀并行，我看在我外祖的份上，本不该对你不敬。但如今见识了你这样的前辈，少不得也要说一句：断水蚕丝算什么东西了？是啊，断水蚕丝，它不算什么东西。但不管如何，谢过姑娘了。我们先去把洞堵上吧。找到他们了吗？回禀主子，这条通道里没有任何阻碍，他们应该就在最深处。好，继续往里追。是。搜魂针。你刚刚说什么针？周姑娘，想要应对青龙主，只有我北刀招式可以牵制住他。别看我现在如同一个废人，但以我曾经的功力，足以与青龙主一决胜负。我要用这搜魂针逼出我以前的功力，但这搜魂针一旦下阵，我需要闭目养神一时半刻的功夫才能起效，还要劳驾周姑娘帮我牵制住青龙主，待到我回光返照的那一刻。好。先前你看不上我北刀，那我可否以断水蚕丝向你领教一二？怎么领教？恕我不能武斗，周姑娘可知何为文斗？武斗是交手，文斗是过招。文斗中人呢，或者只是互相解说招式，或者是在互相不触碰的情况下比划个一二，谁也不伤谁，非常和平。周姑娘，请。
周姑娘，请你用南刀招式出3招，我以北刀来应对。请。怎么突然之间，阿斐的状态就变了？因为在阿斐的眼里，他刚才已经被断水禅寺一刀两断了一次。外面的遮挡只能骗得了他们一时，最后恐怕还是需要周姑娘出手相助。此地空间狭窄，他们人数再多，也难以一拥而上，这是我们的优势。这青龙主最擅长以强欺弱，他一看你是个小姑娘，必然会亲自动手，他的内力远在你之上。你所能倚仗的，就是绝代刀术。接下来，我就让你看一看这绝世的杀术。在这1宿时间内，若你能在此刀下走上20招，青龙主一时半刻奈何你不得。再来。主任，左面通道没有发现情况。主人，右面通道没有发现。主人，我们也没有发现。难不成他们会在山洞里面消失了吗？去把顺风锁给我叫过来。得令。为什么不出招？因为除非与你对阵的人功力远逊于你，否则你刚才那一招要是变不过来，不是兵刃脱手，就是伤了自己。连你都看出来了？季前辈，方才是我口出狂言了，请多原谅。哎，季大侠，您说的一时半会儿，到底是要多久啊？是一顿饭、一盏茶，还是1个时辰？要是1个时辰的话，那我现在就去给大伙买几个棺材，还能便宜一点。说什么呢？一边待着去。谢公子，这个还真的不好估量，也许一盏茶，也许就是1个时辰了。谢公子，你是不是还想劝劝阿斐啊？这个丫头片子，耐心就2张纸那么厚，我要是再说下去，就是喋喋不休的讨人烦了，要被她在心里踹飞2里地了。阿斐虽然脾气不大好，但是他是我最值得信赖的，你别这么说他。软化别人是不行，这要是来硬的，可就不是2里地那么简单了。哎，阿斐，阿斐，阿斐，啊，我还要带吴小姐走呢，万万不能待在这里。她现在不听我说，你来跟她说。阿斐，我跟着你，你留下来我就留下来。吴小姐，穆小乔什么样，你可是亲眼见过的。嗯，我见过啊，而且这个青龙主应该也不会太差。怎么了？此人为4象山主人之一，
就说明他除了武功以外，还有很多你想都想不到的手段。他一旦顺着这个密道过来，根本不是我们这些人能对付得了的。落到青龙主手里是一个什么样的下场？我不吓唬你，你自己想。楚楚，你跟谢大哥先走，这里交给我跟纪大侠就行了。我以为一个人最难的，未必是要有惊天伟地之才，应该先知道轻重缓急。什么时候应当一往无前，什么时候应当视死如归，什么时候该谨小慎微，什么时候又要暂避锋芒，都要心里有个数。该勇时优柔，该退时发疯，也不知道是哪家君子不合时宜的道理。姓谢的，你是在指桑骂槐吗？我只希望我指的人能够明白我的一片苦心。你以为我就不想回家再好好练练刀吗？只是像青龙主那样的霸主，必须早死。谢公子眼光独到，看得出来精通不少兵刃，可有专攻过刀法？惭愧，在下专攻的只有一门，就是如何逃之夭夭。单刃在前是刀，双刃是剑，刀乃百兵之胆，因为有刃的一侧永远在前。不错，只要不是自己抹脖子。若是没了这点精气神，什么断水禅丝，还是破血，都成了凡铁蠢物。我就是前车之鉴。破血刀有劈山撼海、横切天河之势，如今当斩之人近在咫尺，他杀心已起。你若此时劝他退避，想必他这一辈子都会记得此时的无能与怯懦。纵使他能够活到7老80，那他在刀法上的成就，恐怕就止步于此了。不用说，你放心吧，我不会让你死的。我要是真怕死的话，早就离你远远的了。我说错话了？我当你是平生知己，你却当我怕死。纪大侠的搜魂针凶险，我替你把关护法。谢谢。现在就指望你了，不要让我失望。桐庐镇，周姑娘，时间不多了，再来。好，再来。
是不是遇到什么麻烦了？其实，如果纪前辈武功没有废的话，阿斐倒不至于没有还手之力。为什么？他的武功杂而不精，与人交手时又颇有极致，常常能出其不意。尤其是跟那老道士学了浮游阵之后，他这千变万化的风格，更是如虎添翼。即便真的遇上青龙主，也能周旋几拳。可关键就是，他与纪前辈并不是真刀真枪的动手。不是真刀真枪，又有什么关系啊？文斗，在外人看来，可谓是又平和又无聊。因为你根本看不懂两个人在比划什么，但是对刀法和剑术的要求却是极高。因为在武斗时，灵敏、力量、内外功夫，甚至心态，都有可能会影响。你的意思是说，阿斐坐在这儿文斗，会限制了他的发挥？是啊，眼下纪大侠就坐在下面，阿斐不能围着他上蹿下跳。首先浮游阵法就使不出来了，而且他也不会用一些乱七八糟的小招数去对阵断水禅丝，他只能用破血刀一招一式的与他你来我往。这确实也是为难阿斐了。纪大侠是北刀的集大成者，虽然武功已经废了，但一点一动俱是步步惊险，能轻易将人卷入他那看不见的刀锋中。也不知道在这么短的时间里，阿斐可不可以成功？他又什么时候让我们失望过？主人，找到了。阿斐，你要不要休息一下？周姑娘，刚才你完全接下了我5招。刚刚在刀与刀接触的一瞬间，我好像摸到了山势的精髓，以极薄撬动极坚，以极幽微撬动极厚重。虽然山势破血刀的第一式我早都已经学会了，但是直到刚刚被前辈激发出来，我才算是真真正正的领悟到了。可以啊，这短短的时间里就悟到了上乘武学，不愧是女中豪杰，人中龙凤，得天独厚，天资卓越。还有，我刚刚还在想，9式破血刀平时都是排着队的，但我是不是可以将这2招合并在一起用？据我所知啊，单刀的时候，你向左砍就没有办法向右劈，因此2招并作一招肯定是不行的，除非是融会贯通的大家才能改良招式。道理是这么个道理，但是我忽然发现，每次我辅以不同刀式的时候，我体内的枯荣真气仿佛都是在提点我刀中之意。李老寨主的刀意落在无锋，李大当家的刀意落在无匹。姑娘，那你的刀意呢？刀法是死的，人是活的。北刀似水，刀断不了水，那我又何苦每次使出蛮力来对抗北刀？被北刀以柔克刚，反而消解了我破血刀的劲道。我要落在无常。不愧为南道的传人，周姑娘，你在武学上的悟性极高。我看青龙主应该很快会到，不如趁热打铁。好。
不知道别人习武练功是为了什么。有的人呢，可能是奔着开宗立派去的；有的人，可能终生都矢志不渝地追寻着天下第一。但阿斐这里，阿斐对武功有极强的兴趣，但对天下第一的称号根本不在乎。是啊，他争强也好胜，但这争强好胜的心并非十分执着。这说起来，倒有点像五柳先生，没有会意，便欣然忘食。谢公子真的很懂阿斐。不好，听这个声音，他们好像离我们越来越近了。再等等看，不一定能找到这里。他们两个这时还需要多久啊？以他的悟性，倒也不难，只是这周围一直都是吵吵嚷嚷的破锣声，很容易扰乱他的心神。不知道他还能不能扛得住。他们好像走了，看来我们那个假胡同骗过了他们。也许吧，但是他们没有那么好骗。希望还能再撑一会儿。星河随水流聚散，岁岁心念坠落船。此生只有了这牵绊，我怎好独自安然？还没带你纵横青山，还没将你的发轻挽，还没好好在这纷乱里纠缠，欠你那把都还没还。回回江湖与你混迹不曾怕，等我替你踏遍天涯。巍巍江山为你愿把热血洒，管他又是谁的天下。既恨之水飘到哪里才是家，不如让我把你融化。当初艳阳无心，却化作剑士的铠甲，挚爱无话。